开始这么久了，大家的分跳的都怎么样啦？别的我就不多说了，正好今天比较闲，想跟大家聊一聊关于 S21上分的内容。抛开玩家水平，新赛季真的是一个大家都能秀的版本，不管是什么英雄，在这个赛季都能打出自己的高光时刻，这也使得很多玩家在排位中勇于尝试新的套路，玩得不亦乐乎。当然，绝大多数人输的都挺快的。那新赛季到底该玩什么样的英雄呢？可能很多人认为小鸟会从装备方面分析，得出战坦英雄利于上分的道理。当然，这个说法是对的，是非常正确的。但小鸟想说的不是这个，不知道大家在新赛季有啥感触？我感触最深的就是每一局的团战。这么说吧，新赛季的团战同以往相比，是个人操作的情况越来越少，更多的是队友与队友之间的配合。举个例子，比如你玩了个拿手英雄，打得非常凶，节奏带得好，塔的数量上也占有巨大优势，把对面都杀穿了，你还是赢不了。相信很多小伙伴都遇到这个问题，有时候真的不是队友水平不行，明明大家都非常努力，对面是绝对的逆风，单抓还好，这样一打团就打不过，这就是问题所在。新赛季的团战配合非常重要，小鸟举个例子，芈月这个英雄在现在这个版本，不管是打野还是对抗都非常强吧，杀穿对面一点问题都没有。如果这局辅助再选个钟馗，就不需要小鸟多说啥了吧，团战一开直接少俩人。对面如果是火舞或者小乔这种爆发型法师，对上两个大控坦边和辅助，只要开团必输，甭管你有多大优势，你的个人操作有多秀，团战就是打不过。开局对面 C 位还没啥事儿，你这边双 C 先没了，还打个锤子，这时肯定会有小伙伴说了，那我懂了，只要多玩控制多的战坦，这就一定赢了呗？错，就算你阵容上拿了双坦边，双 C 打团不行，输出跟不上还是白瞎。所以新赛季最重要的还是阵容。小鸟简单总结一句，爆发加团控，这局基本就稳了。下赛季的招牌战坦、白起、廉颇以及开团神器孙策、关羽、苏烈，如果你队伍里面有一个会玩的，那么这局打得必然非常轻松。至于中路的法师，个人感觉新赛季能排得上号的就4个：小乔、干将、诸葛亮、武则天。毕竟爆发才是王道，你要么输出高，要么控制足，要么控制输出都足，否则排位是真上不了牌面。举个最简单的例子，张良恶心人吧，前期节奏之神，抓谁谁死，后期一开团就是垃圾一个，白给之王。打辅助吧很软，打法师吧伤害一般，到了后期空有控制也很难有用武之地，再碰上被对面针对一下，那完了，大招都放不完，就得被迫挨揍。像小鸟之前玩的那局大师，对面法师张良，辅助墨子，控制足吧，前期俩人把节奏带的我们高地都没了，到最后还不是双方经济差越来越小，被我们翻了。所以说选英雄尽量拿一些团战能力强的，就算前期被打爆，后期经济差没了，照样翻身。这也从侧面引出另一个话题，排位有优势尽量不要拖，你每拖一会儿，敌我双方经济差距越来越小，等装备都成型了再去打团，那可是真不知道鹿死谁手了。所以小伙伴们要想赛季顺利上分，阵容真的非常重要。还是那句话，如果你这边都是爆发 C， 一定要选一个开团强控，让他们把伤害打满，这局肯定稳啦。如果你们这边都是节奏特别强，前期超猛的英雄，一定要速战速决，这时候拿个流战再合适不过了。最后小鸟想说的是，大家不要以为新赛季抽分只要用自己的拿手英雄这局就稳了，关键还是看配合，有时候改变一下分就容易上了。说白了，后期双方阵容差不多，决定胜负的关键就是双方的阵容。后续小鸟这边也会做实况跟大家聊聊，帮助大家早日达到自己的理想段位。本期视频就是这样，喜欢不妨点个赞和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，么么哒。